什么是数学？我用小猫给你解释一下。假如小猫吃2碗饭，就要拉1坨屎；吃4碗拉2坨。我们用 x 表示小猫的饭量，用 y 表示小猫的屎量，我们就会得出1到 yi 等于1/2x 的公式。我们把饭叫自变量，屎叫因变量。小猫的每1碗饭都对应1坨屎，这种变量对应的规律就是函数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如果小猫不是一次性吃完，而是分多次吃，总屎量该怎么算呢？假如小猫分4次吃饭，每次吃1碗，那每次对应拉0.5坨屎，把这4次的屎量加起来，刚好对应4碗饭的总屎量。这种根据函数关系把零散的数值累积求和，算出总量的过程就是积分。但你还想知道小猫吃饭是快是慢，这就需要另一个关键工具导数。这次我们关注时间和饭量的关系。假如小猫1分钟能吃完1碗饭，那1碗每分钟就是它的吃饭速度。这个速度本质是饭量随时间的变化而快慢，在数学里就是函数 y 等于 x 的导数。简单说，导数的作用就是量化变化率，导数越大，变化越快。比如小猫半分钟吃1碗饭，导数就比1碗每分钟大，说明吃得更快。而微积分就是同时搞定变化率和累积量，还能通过其中一个反推另一个，知道小猫每秒吃多少，能算出总饭量，知道总饭量也能反推出平均吃饭速度。这就是数学的本质，它不是刻意为难人的天书，而是万物运行的底层逻辑。